哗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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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我们都是神枪手，每一个子弹消灭一个敌人。我们都是飞行军，哪怕那山高水又深，在秘密树林里。你素一在高高的山岗上，有我们无数的好兄弟，好兄弟，没有吃，没有穿，没有穿，没有穿，没有地震，走上走上，没有枪，没有枪，没有炮，没有炮，敌人给我们造，我们造，我们生长在这里，每一次都比都是我自己，我们身要强上去，我们就和他拼到底。欢迎来到音乐会上，你刚才听到的是非常好听的游击队歌。他从1938年问世以来，80多年来一直经久不衰，有大合唱、小合唱、独唱等多种表现形式，但最能够打动人心的还是男声重唱的游击队歌。有人说，男声重唱是音乐艺术当中最有魅力、最高级的表现形式。你可能也特别喜欢听男声重唱吧，但不知你能不能说清楚，它为什么这么好听呢？它有哪些特殊之处？又该怎么来欣赏男声重唱的作品呢？好，下面就请听中国广东省东莞市的四名音乐老师来为我们讲讲其中的奥秘吧。他们都是著名的太阳之子的成员。那么独唱呢，一般情况下讲究这种个性鲜明，但是我们的四重唱呢，追求的是一种共性。我们每一个人除了担当各自的声部以外，还要兼顾到其他声部的音准、速度、节奏、表情等等方面的因素。所以我想呢，一个良好的声音效果呢，就是要有一个四个声部相互统一的基础上，才能形成这种立体式的音响美。你一定注意到了刚才这段讲解当中的最后一句话，他说的是立体式的音响美。那怎么理解立体式的音响美呢？下面我就以最为流行的男声四重唱组合举例吧。一般都分为第一男高音、第二男高音、男中音和男低音四个声部。重唱歌曲通过每个声部各自的特性和音调，透过和声与对位的技巧，造成生动的戏剧性和立体化的效果。下面就让我们分别来听一下这四个声部的表现以及和声的效果。我们都是神枪手，每一颗子弹消灭一个敌人。我们都是飞行军，哪怕那山高水又深。游击队歌，有请第二男高音。我们都是神枪手，每一个子弹消灭一个敌人。我们都是飞行军，哪怕那山高水又深。好，谢谢。男中音。我们都是神枪手，每一个子弹消灭一个敌人。我们都是飞行军，哪怕那山高水又深。我们都是神枪手，每一颗子弹消灭一个敌人。我们都是飞行军，哪怕那山高水又深。我们都是神枪手，每一颗子弹消灭一个敌人。我们都是飞行军，哪怕那山高水又深。下面让我们再来听另外一曲好听的男声重唱歌曲《三月里的小雨》。他来自云南德宏地区的孟巴纳西乐团，你可以有意识地感受一下高音部、中音部、低音部以及和声各自不同的表现魅力。三月里的小雨，淅沥沥沥沥沥，淅沥沥沥下个不停，淅沥沥沥沥啊，山谷里的小溪，哗啦啦啦啦啦，哗啦啦啦流不停，哗啦啦啦啦，小雨，小雨为谁飘，淅沥沥，小溪，小溪为谁流，哗啦啦，带着满怀的凄凄。
滴答答滴答滴滴答答滴答，请问小溪谁带我追寻追寻那一颗爱我的心。在这里我想特别强调一下，低音部在男声重唱组合当中的特殊的作用。用一个不那么专业的比方来说吧，男低音部就像是这个重唱组合当中的定海神针，它还有一个更为传神的名字，叫做人声低音炮。如果没有这么一个人声低音炮，那么这个组合的作品就像失去了灵魂一样，真是可遇而不可求啊。在中国现有的为数不多的男声重唱的组合当中，真正有出色男声部的组合并不多。这下子你可能就找到了为什么你对某些重唱组合印象不深的原因了吧。好，让我们再来欣赏孟巴纳西乐团演唱的《乌兰巴托的夜》，也请你有意识地关注一下人声低音炮男低音阿武的出色表现。穿过旷野的风，你慢些走，我用沉默告诉你我醉了酒。刚才那曲《乌兰巴托的夜》，孟巴纳西乐团由上一曲的四重唱变成了五重唱。没错，在男声四重唱的基础上，近年来又增加了五重唱、六重唱等多种重唱组合，为重唱乐坛贡献出更多优秀的作品。我在牵挂，希望我用爱回应。
说了那么多，其实男声重唱组合的魅力可就用四字真言来概括。这四字真言就是贴、靠、融、合。高音部中的第一声部音色明亮而飘扬，高音部中的第二声部音色稳健而宽厚，中音部的音色丰满而热烈，低音部的音色圆润而稳健。在充分发挥每一个声部华彩的基础上，追求完美的和谐，这需要心有灵犀，需要默契。而这种默契不是一朝一夕的功夫，而是要靠每一个成员的自我提升和长年累月的共同磨练。好，最后让我们再来完整的欣赏由太阳之子演唱的游击队歌。我们都是神枪手，每一个子弹消灭一个敌人，我们都是飞行军，哪怕那山高水又深，在密密树林里到处都安排同志们的宿营地，在高高的山岗上有我们无数的好兄弟，好兄弟人有吃没有吃没有穿没有穿，自由的敌人送上送上前，没有枪没有枪没有炮没有炮，敌人给我们搞，我们走，我们生长在这里，每一次都比都是我们自己，我们生要强上去，我们就和他拼到底。我们都是神枪手，我们都是神枪手，我们都是神枪手，每一个子弹消灭一个敌人，我们都是飞行军，哪怕那山高水又深，在密密的树林里到处都安排同志们的宿营地，在高高的山岗上有我们无数的好兄弟，好兄弟没有吃没有穿没有穿，自由的敌人送上送上前，没有枪没有枪没有炮没有炮，敌人给我们走，我们走，我们生长在这里，每一次不敌都是我们自己的，我们生要枪战去，我们就和他拼到底。没有吃没有穿，自由的敌人送上前，没有枪没有炮，敌人给我们走，我们生长在这里，每一寸土地都是我们自己的，无论谁要抢占据，我们就和他